我是房车情报桃子君。那么呢，我现在发现了这个新品牌啊，卓美亚房车。这房车还是挺有特色的，它是采用这个福特底盘啊，打造的这种小 C 型的升顶房车啊。它这个车呢，整车高度啊是不到2.5米的，通过性非常的好。那么它把顶部降低了以后呢，整车长宽高呢是5990乘2250乘2490这么一个尺寸啊。车身外侧呢，它整个啊采用的是3明治复合车身结构啊。同时呢，这款车啊，它有这个3D 的设计啊。那么具体是哪3D 呢？我带大家来了解一下。它是一个低地板的设计，这写了地板呢距离地面是75厘米，还有低水箱是低于底盘的大梁，还有低电池是悬浮于底盘之下。那么呢，这样的话呢，可以增加行驶过程中的安全性啊。这里面呢，其实就是一个这个储物的空间了。那么现在内部呢放置了一些这个限速啊，可以呢连接这个市电使用。那么同时呢，我们这个桌板这儿可以看到它承重达到了15公斤啊，就是放一个30斤的物品在这儿都没有问题。这里呢就是一个这个市电的输出口了。刚才我们已经说了，这翻板上呢可以放置物品，就比如说我想在车外做饭用一下电饭煲什么的，就可以从这儿把电源插到这个位置了。下方这里呢就是我们这个出水口啊，这款车呢带有一个120升的清水箱和一个50升的灰水箱啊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把水箱灌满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水龙头接上，在车外就可以用水了。这款车啊，它采用的是格力的家用空调啊，这儿有一个这个空调的室外机位于这个位置。那么同时呢，这个就是刚才跟大家讲的这个水箱的注水口了，可以通过这个位置把水箱加满。这储箱内部呢也是可以放置一些这个小型的物品的，在这里。那么这款车呢，它搭载的是 2.0T 的汽油发动机，匹配呢是6AT 的手自一体变速箱啊。那也就是说呢 ，C1 本、C2 本都可以驾驶。它最大功率呢达到了149千瓦，最大扭矩呢达到了300牛米啊。同时在车辆前方这里呢还配备流媒体后视镜。这款车内呢，它总共合载4个人，它其实是一个 L 型的沙发啊，升降桌是可以降低的，可以变成一张儿童床啊，在这个位置可以供使用。因为呢整个车高度是不到2.5米的啊，那么可以看一下在内部的头部空间。那么我现在穿上鞋呢，身高在1.75米以上啊，可以看到头部呢还有这么多的富裕空间，那基本上呢，在1.8米以下的人应该是可以在车内直立行走的。那么大家看上方这个位置，这里呢其实就是一个车顶床了啊。刚才已经跟大家说了，帐篷是打开的，上方有一个小2楼是可以睡人的。床铺呢尺寸是2.65米乘1.7米啊，绝对是一张超大床了。这里呢是一个这个可调节角度的电视啊，我们可以呢坐在后方观看。这里呢还有这个2个储物的空间啊，可以呢一上车的时候呢放置一些物品。同时呢上方这里啊，它这边也有这个储物的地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储物空间是比较大的啊。这一侧呢就是这个水位表和电量表了。这款车呢配有120升的清水箱、50升的灰水箱，还有3000瓦逆变器，以及呢400安时的锂电池。厨房还是比较大的这个操作台，然后这一侧呢有电磁炉啊、洗手盆等等设施。同时呢上方还有不少的这个储物的空间啊，而且这储物柜呢空间非常的大，两侧也都是这个储物的空间。这里呢是一个85升的双开门的弗罗斯特的冰箱啊，这个冰箱不是很大，上方呢是可以冷冻的，然后下方是一个冷藏的空间。冰箱下方这个位置呢，其实是隐藏着一个热水器啊。旁边这里呢，其实是一张2米乘以1米宽的床铺啊，基本上呢睡一个人啊，在这里肯定是非常的舒适了。而且呢，上方这里还都配有储物空间。那么这款车内部呢带的是格力的家用空调啊，是冷暖的。卫生间空间可以说是中规中矩啊，而且在内部呢也是可以站直的，也是带有独立的淋浴喷头，以及呢这个固定式的旋转马桶。同时呢这边有洗手池啊，它的价格呢是42.8万元啊，是一款呢国6底盘的福特汽油房车。那么大家觉得这款车怎么样呢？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。如果您对房车感兴趣呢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